挑战假装对姐姐的新闺蜜感兴趣。哎，我来了姐。天这么热，你怎么才来啊？堵车嘛。哎，那谁呀姐？啊，我介绍一下，这个呢是我的。我自己来啊。哎，你好，我身高1.8米，单身，那个八块腹肌，很高兴见到你。累死了。哎，你干啥呢，张总？啊，你那个闺蜜嘴脏没擦上呀？最脏了，你给我也擦擦呗。没看我这盲人吗你？没长手吧你？自己擦吧你。来。哎，你这手这么小呢？没有吧？你看，你还不信啊？来，咱俩比比。你看，说你小，你还不信、啊？跟我也比比呗。天这么热，比啥呀？走啊！这天也太热了，哪有卖水的呀？我有。啊！我也渴了，给我也一瓶呗。我就带一瓶，你渴自己买呗，你。行，你行。你干啥不给你带？不用了啊，我为了节约用钱，我跟你闺蜜喝一瓶就行了啊。张文龙，你别逼我在最快乐的地方扇你。不是你扇不扇，我也渴了，我就喝一口。滚！哎，疼！